Welcome to my game, player. 嗨，各位观众，今天呢，我要来玩柠檬小姐。大家还记得之前的番茄先生吗？这一次呢是柠檬。听说这次的舞台是在学校。Oh, hello there, and welcome to my class. 柠檬小姐说：“欢迎来到我的班级。” Young minds like yours, and try to find out how smart people can actually be, and reward them if they're worthy. So, let's find out how smart you really are. 这柠檬小姐怎么那么多话？开始了，开始了，开始了！3+20等于……啊，时间到了，哇！ Next， 也太快了吧！哇，柠檬小姐的愤怒值1啦！好，赶快做第二题吧。4×6等于24。哎，怎么时间又到了？ Let's continue。完蛋了，我不能让她再生气了！快点，快点，快点！4×24。Boss， awesome。OK。Next， 哎，接下来的话8×10 = 2。Awesome。 可以，简单，专心一点就可以过啦。9+2 = 9 + 3 = 8。Good job。Okay。Next， 然后我答对的时候可以获得这个星星树，哎，这星星树应该也是可以买一些道具的、啊。现在好像不是讲这个时候啊，赶快啊！9×0 = 9啊。You are so slow。Next， 又太慢了。来，9+23 = 32。Right. OK。再来。2+9。Good job. Next， 好，下一题，好像都是数学加减题而已。11×7 = 4。You are right. The next problem is， 好，接下来的话，20+18 = 38。Awesome. Okay.That's all for now. Let's continue after you get some rest. See you soon. 那它应该会越来越难啊！我们再接着来过第二关吧。来吧 ，Go. Math. 哦，数学，数学题。然后上面这什么啊？上面这牌子是什么啊？啊，错了会减50%的星星是不是？所以错了会获得比较少的星星吗？哎。You are so slow. 不让人讲解的哎、欸。好了，10×0 = 0。Awesome. Okay. The next subject is memory.、还有不懂的题型哎、欸，记忆题。那什么圈圈、三角形圈，打成问号了。啊，这边要把它按成刚才的形状是吧？圈，完了，我忘记啦。That's wrong. Ah, wrong. 哎，啊，这又是怎么回事啊？视线怎么误掉啊？哇，是什么？完了！是圈圈正方形吗？正方形，是这样吗 ？Good job. 哦，有，答对了。接下来的话是圈、三角形、圈。圈三角形 ，That's wrong， 打错了。Let's continue， 不行，要认真一点啊！完了，哇，是什么啊 ？Geometry， 又来其他的提醒啊！哇，几何学，还问有几个圈啊？来，1、2、3，3个。Good job。OK， 答对了。好，接下来有几个三角形？1、2、3，还有其他的吗？四个吧。对，四个。哎 ，Your time， 这也太难了吧！ Next. 几个圈？1、2、3、4、5、6，六个。You are right、哦。答对了。愤怒值8啦！接下来是三角形，1、2、3、4、5、6、7、8，八个。快！ You are right. 哦，答对。接下来有几个三角形？1、2、3、4、5、6、7、8、9、10、11，11个吧？是吧 ？That's wrong. 哎，不对吗 ？Subject is. Attention. 有11个才对吧？
完了，视线糊掉了。然后这又是什么啊？哇，这要怎么看啊？啊，随便选一个啊。Next up， 既然答对了、欸。啊，接下来的话，这个是什么？到底什么提醒啊？是要找出正确路吗 ？A 不是 B， 哎、欸，完了。You are so slow. This is awful. Just terrible. 愤怒之死啊 ！Your results are so horrendous. No, you should. 完蛋了。我就知道，番茄小姐抓狂啦 ！Oh, I know. Let's play a game. It's called rock paper scissors. 哦，好像玩剪刀石头布哎。Scissors, scissors beat paper. 如果输了一次，他会砍掉我的手；输第二次，他会挖出我的眼睛；如果输第三次，他就会把我踢出这个游戏。然后现在的话，我要选择哪一个啊？先选个石头好了，会赢吗？我选石头。不，完了，输啦！呀，手被砍掉啦！咦，那这次啊，哦，这次不看看，可以吗？呀，又输了！完了，我的眼睛！哇，眼睛被挖掉一颗啦！这要怎么玩啊？啊，不管了，我也只能选石头。哇，我看不到哎、欸！我这样是赢吗？我赢吗 ？Well, that's three. 啊，输啦，被踢出游戏啦！然后他自动跳出了这个图片给我，哎，上面写说你没有价值了，哇！那我现在还可以重开游戏吗？来试试看。哎，不行哎，不能重开游戏了。好的，各位观众，我重置了游戏了。这一次呢，我要认真啊，我不能再让这个柠檬小姐生气了。来吧 ，Go！ Oh, hello there.And、哦，眼睛还没恢复啊 ！It's a place where I test young minds like yours and try to find out how smart people can、actually be。这样子我要怎么解题啊？不是啊，根本没办法解题。等一下，这也太难了吧？这不可能解题的。好，第一关结束了。我们还没惹这个柠檬小姐生气啊！我用猜的，猜到第一关过关了。不过这样一只眼睛。根本没办法过关啊，看不到题目要怎么解题啊？所以我打算干脆再让这个柠檬小姐暴怒一次看看，来吧，好，来喽，愤怒值要死哦。No， 会发生什么事呢 ？No， you shouldn't、欸。这一次连玩都不用玩啦、啊，直接被踢出来啦！哇。